台，你的相逢，你的背后。这是粤语。I don't know。他传递的没毛病，传递的对的，传递的对的。背，哎，我知道背，我是在思索。来，小彤，这个粤语，粤语歌曲。我想你，你的想法，雷的想法，雷的想法就是粤语歌啦，雷的想法，雷的背，雷的背波，雷的沙发。你当我是浮夸吧？浮夸呀？什么什么？你好啊，似座海边岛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。他这是我平常用的最多。好了，都说完了。两个字。哎，不止吧，雷的法的没有，就你法是对的。人家的也有啊，雷的人家说了，小彤说了。那里面有的吗？哎呦，没有。你看看。那我呢？我也有吧。还有个杯，还有个杯。杯我也说了。你说了杯吗？背包。那不太标准，杯。杯啊。那就是四个字，四个字哈。什么呀？小宋，让我看看。真的，你别看，你让小宋给你唱一遍啊。你怀留雪打开雨流，让你秀发乱乱流，飞机撒娇，飞机头发干，蜻蜓雷公的是吗？什么歌啊？头发乱了，张学友的。张学友的。我会唱，我还会跳这首歌呢。头发抹油，头发抹油那是兔子。头发抹油。粤语歌。